底下太热了，然后我就从这个山路上来了，上到了一条山路上。哎呀，此时此景，此情此景，我要吟诗一首。这是那个《欢乐喜剧人》里边那个大哥啊，经常用的一个句子。那么我要吟的诗呢，不是我自己做的，是苏轼的词啊。十年生死两茫茫，不思量，自难忘。千里孤坟，无处话凄凉。纵使相见应不识，尘满面，鬓如霜。夜来幽梦忽还乡，小轩窗正梳妆。相顾无言，唯有泪千行。料得年年肠断处，明月夜，断松冈。朗诵完毕，怎么样？有没有感情啊？